小燕鸥。小燕鸥是不普遍夏候鸟，每年4月底远从澳洲、菲律宾群岛飞来台湾进行求偶繁殖。小燕鸥喜欢平坦而视野广阔的地方，因此选择海岸沙砾地集体筑巢，直接把蛋下在地上简单的巢里面。蛋的颜色和花纹和地上的鹅卵石很像，具有良好的保护色。繁殖期遇到天敌入侵时，小燕鸥们会集体大叫或是下粪便驱赶天敌。以鱼虾为主食，